我恨你一辈子，我这辈子都不会原谅你！你给我滚！你给我滚呐！滚！姜慈因为师父的死亡，彻底恨上了魏昭。可他更恨的是自己，若不是他贪玩偷跑下山，师父就不会遭遇这一切，更不会为了救他潜入皇宫，最后惨死在宫中。而此时的姜慈自身难保，连替师父收尸都做不到，只能偷偷刻了灵牌祭拜。自从荣玉蝶逼宫失败之后，坊间就流出许多传言，都说是皇帝害死了齐王。太子听到这些传言之后，于是找到皇帝旁敲侧击，谢彻表面义正言辞说自己根本就没有伤害齐王，实则内心早已怒不可遏。为了让流言彻底消失，权衡之下准备除掉姜慈，于是他故意放出消息，说要举办一次家宴，并让所有小辈亲手做一道菜肴，其中就包括了姜慈。就在宴会的前一天，皇帝突然出现在姜慈的宫殿，不仅带了很多精美的点心，还有一盒珍贵的药材。还不速速替郡主把陛下的赐礼归置好啊！是。姜慈不知道皇帝葫芦里卖的什么药，只能按捺住仇恨行礼感谢，却不料下一秒前去归置药材的侍从就拿着姜慈师傅的灵牌出现在皇帝的面前。陛下，这只是我为师父寄托的一点哀思，没有别的意思。宫中私设灵牌本就不合规矩，更何况此人还是个刺客。皇帝命人将灵牌烧掉，姜慈想要阻拦，却被太监拦住。情急之下，他跪倒在皇帝面前，苦苦哀求对方留下灵牌。然而皇帝根本无动于衷，还说念在姜慈是初犯，这次就不治他的罪。姜慈冲撞了皇帝，却没有被治罪，让谢彻杀弟的流言稍微平息。很快就到了家宴这日，每个人都献上了拿手好菜，而姜慈准备的是白果芙蓉羹。这道菜让皇帝赞不绝口，还说已经许久没有吃到这样的家常小菜。姜慈见对方的反应，知道今日这关是通过了，他不想陪皇帝演戏，于是转身回到了座位上。而此时的皇帝根本不在意他的态度，随后又盛了一碗羹汤一饮而尽。谁知就在喝完的一刻钟内，突然晕倒在座位上。而姜慈也因为涉嫌毒害皇帝，被关进了大理寺天牢。魏昭得知消息，大惊失色，不顾一切地赶到了大理寺。魏昭当然知道姜慈是冤枉的，只是此时他需要知道整件事的来龙去脉，可姜慈却死活不肯开口。魏昭只能拿出水壶跟纱布，将其盖在了对方的脸上，一边浇水一边提醒他：跟我回宫，难道就是为了今日吗？我没事。此时的姜慈也想明白了，若是他无故蒙冤而死，拍手称快的只有罪魁祸首。魏昭与他心有灵犀，立刻命令刀比例记录。姜慈也开始回忆当时的细节。整个家宴是由东宫负责，总共献菜的人就3个，太子与庄王的菜都没有嫌疑，那就只有姜慈的羹汤了。可姜慈明明知道自己没有下毒，那唯一的真相只有一个：皇帝自导自演了这场戏，只为除掉姜慈。